在想什么？发生的一切。那些都过去了。真的吗？我父母离开了，心也没了，蓝海一心也落在别人的手里，连外公也走了。我不知道为什么会变成这个样子，我等了那么多年，做了所有的准备，我以为我回来能找回我想要的一切，但是到了最后，我想守护他，全没了。你不要这么想，这些都不是你的错。你不要把自己都困在这儿。如果17年前那场车祸离开的人是我，严新成，我不许你这么说。今天外公的葬礼让你打击很大，但是你周围还有很多人，你身边你有方向，有元帅，有穆帆，有汤林，你并不是什么都失去了，你没有输，你还有我们，你还有我。外公走了，我也很难过，但是你确定你要就此沉浸下去，就此认输吗？爸的事，我很抱歉，但是你就要这样放弃吗？你就要这么认输，把庄家拱手让人吗？我当初跟你一起回来庄家，我就从来没有想过你会放弃。在我心里，你和心妍是一样强大的人，你们不会让无辜的人陷入漩涡，你们也不会轻易的放弃寻找真相，还有幕后的凶手。严星城，你不会让出庄家的，你也不会相信谣言，你更加不会轻易的放弃寻找你父母车祸的真相，对吗？沈曼妮，星城，我们回去庄家吧，我陪你，我们回蓝海一星。我无论发生什么样的危险，什么样的困难，
我会永远和你站在一起的。你说什么？我爱你。我从来都没有想过能遇到像你这样的女生，我也从来都没有想过能拥有一份这样的感情。我以为我不会爱任何人了，但是沈曼宁，我爱你。你再说一遍，我爱你。再说一遍，转动的每一下，我特别特别的爱你。你还好吗？我听不够。你再说一百遍，千遍，你说一万遍。想起你啊，所有倔强在一瞬间崩塌。假如放下一切，反复这场冒险，你可愿意回到我身边，回到故事的原点？假如勇敢一些，也许在平行世界，我的明天再次和你相恋。假如放下一切，奔赴这场冒险，你可愿意回到我身边，回到故事的原点？假如不再是平行线。